华视在地新闻继续要来讲咱的台湾米品质好，继续嘛袂甲人外歹。但是过去捌发生几啊件掺人米的事件，牛商伫个白米内底共掺这个酒糖的白米，或者是品质较歹的进口米，他来降低成本、赚差价。农粮署讲，虽然因来增加着抽验的次数，但是最近5年也是有5间的牛商知法犯法。来看咱的专题报道。 外国的进口米会比较便宜。你刚才每工这白米来自倒位？比较低价位的外国的进口米来冒充比较高价位的本国米，会因为这样子而去获取到暴利这样。趁着下雨天，检调单位大举搜索。 2020年8月，检调所在牛商发现标示产地台湾的国产米，竟然是用低价越南米混合冒充，利润是4000万，检调查到18处不合格，因为这间厂商搁被严禁。 检调单位的侦查的案件里面，如果到最后的结果，那有明确的事证是违反我们的粮食管理法，每一个产品我们就会去处罚200万元的罚款。 虽然也在调查中，但是为这种冒充米的风气真事件，让农粮署不得不谨慎。这米料啊，是不是掺杂品质歹的米？民众用目睭看，真歹分辨来源。农粮署统计，昨年牛商违规案件是6成，最近5档嘞，毛5间业者保险查到6件，总共开罚1200万。 台湾米的话，大概现在目前一般惯性栽培1公斤大概都是58到60多块。那如果国外进口加工米1公斤可能就是35块到38块。所谓的冠军米、上等米或者是优质米，品质上来讲，我们并不会把这个画上等号。会场里白米标示产地来自台湾，品质上好一点米非常多，这品种呢也真侪种。咱随机各买3包送到国研所进行品质检验。 先将一大包白米平均分开，刷来这个柜台检出杂质。白米的品质检验相当的考验眼力，伊是检验人员，最后一道把关，必须要一粒一粒检视米粒啊。比如说这个是重铸粒，那它就是属于被害粒。然后这边呢就是碎粒，它已经不是一个完整的米粒。 后来牛商的谷物品质拢逃袂过伊的目睭，这幼粒啊愈多，煮起来口感就愈歹。 有这异形的，那个有被害，或者是1%的，拢有外观扣分。我再计算100分比了后，咱抽验的这3包拢有符合1点米的标示。我们还是建议说，还是参考 CNS 的一个等级的标示。那坦白讲，如果说今天是混米，不管它是台湾米或进口米，或者是说不同品系的稻米，它其实在混在一起之后，其实从外观上其实很难去判定说它到底是哪一种米。 冒充米的犹太真多，有业者以厝顶米来冒充1点米，或者是加进口米冒充台湾米，有人无共品质掺咧卖。后面这2种呢，民众拢无法度用外观来分辨，必须要透过稻米 DNA 检验。很不纯的话，你会看到说96厘米它有 A 的指纹涂布，有 B 有 C 有 D 所以比如96粒里面有58是 A 的。要像警察掠嫌犯同款，代农业所建立数10种稻米的 DNA， 互混合冒充米现现。有些米的品种煮起来就是比较软 Q， 那有些米的品种里面它蛋白质比较高，那有些米的品种可能它就比较偏硬，所以不同的米的品种就会有不同的特性。即马市场上的米制品是非常多，民众所食的每一喙拢都爱靠严格把关，才会当健康安全。